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要怎么去建立这个 Adobe 的账号。那当然呢，如果有些人会觉得说啊，这个英文版呢实在太多英文，我看不太懂。那没关系，这个 Adobe 的网站斜线之后是要斜线之后，你可以打个 TW 啊，不是点 TW 哦，斜线 TW。OK， 它就只会是直接是中文的了。OK， 好，然后这边有个登入，就是刚才各位的 sign in。OK， 好，点进去。然后呢，待会哈，因为我这是用无线网路上的，稍微这里好像稍微慢一点点，我是用我手机的。好，那中文的网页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哈，那当然各位有些大多数的人没有这个账号密码，那你就要点这个地方，没有 Adobe ID 吗？哦，那当然刚才那个英文的I don't have 什么什么 Adobe ID 哈，大概是这样子的。那你就从这个地方点进去。好，接下来这边就是你打一个 email， 你常用的 email 就好。然后接下来密码你自己设，然后呢姓氏名字，你打中文也可以，英文也可以，不太重要。好。然后呢，当然如果你有希望Adobe 有新产品的时候，你可以稍微希望他通知你，让你至少知道一下，那你就把这个打勾，那如果不要打勾也 OK， 就按建立就好了，可以吗？来，请各位做一下哈。